带招财去帮闺蜜写作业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帮我选作业就喊你，不然全给你。我去，这怎么回事儿？上把东西一起玩喽。行，我帮你写。你哥也太过分了。对啊，他还把我的黑妹子藏起来了。没事，我帮你。不用了，反正也就几张卷子，和一本快乐大寒假，还有寒假一本套而已。这么厚，我帮你洗吧。我去，这笔好丝滑。这是我哥送我的笔。招财，你怎么把开水打翻了？这字怎么也消失了？只能用绝招了，只要用这个一扫，整本书的答案都能出来。再把这篇下载打印出来，不用动手就能完成作业啦。还是你聪明啊！招财在偷什么啊？这是子晴的。哎呀，完了！我妈匆匆忙让我把家里收拾好，现在被搞得更脏了。这作业也没做完，哪有时间打扫啊？这可咋办啊？找保洁就好了呀。这么临时能找到吗？上58同城就成啦，随叫随到，最快30分钟就能上门。不满意还可以重做。我前2天还在上面找了师傅来修空调呢，可方便了。而且现在去58搜事事可成，还能抽少金豆呢。赶紧去评论区置顶链接看看。那我让招财帮我。搞这么久了，也该放松一下了。早，我们去放烟花吧。把作业炸掉就不用做啦。这不我哥作业吗？对呀。我作业还在他那呢。放心，招财早就给你找到了。你哥那么会编，就让他把作业再变出来呗。